人生是修行，人一生都是在度。人生是一场美丽的修行，哭过笑过，跌倒过爬起过，有坎坷也有坦途，有云山千叠也有一马平川，带着四季的风尘，带着未知的风景，为了更美的风景和前方的彩虹，我们在人生旅途上苦苦修行。人这一生都是在渡，渡人渡心渡自己。生命是一条长河，你是过河人，也是摆渡者。渡人是一种胸怀，渡己是一种成长，渡心是一种修行。渡是一种温暖，也是一种力量。渡是一份美好，更是一份希望。零幺，什么叫渡人？得理时不苛责，但人心宽一分，困难时解囊相助，助人走出困境，迷茫时给予建议，使人看到希望。遇事不计较纠缠，凡事留人后路，赠人玫瑰，手有余香。你若渡人，天必渡你。所有的真情实意都会有因果回应，好人善人终得善终，坏人恶人终是恶果。二，什么叫渡己？人生是一场修行，别因他人一句话就轻易否定自己。各花入各眼，各有各的美，与其让别人的误解伤害自己，不如做好自己不解释。人这辈子若没人帮你，你就做自己的摆渡人。你只管努力，上天自有安排，你只管精彩，蝴蝶自会引来。人生莫有白走的路，每一步最后都算数。零三，什么叫渡心？得不到的就看淡，自在随缘，已过去的就放下，心静如水。物有两极，事有两面，以欢喜心过生活，自然成就欢喜人生。人这辈子心只有一颗，装得太多会累，放下内心的枷锁，世间烦扰皆成空。放下过往的纠缠，人生处处皆美好。一念放下就是拥有，一眼看开便是幸福。四禅语，修人先修心，渡人先渡己。做人的最高境界就是渡，渡人者亦能得人心，渡心者护内心安详，渡己者人生皆美好。人生路漫漫，何曾有坦途，心中若有风景，自有山水日月，风雨时有。不改初心，随风起舞，且歌且行。渡人渡心渡自己，真言：岁月旅程总会有不可预测的风雨，生活长路也充满了无数的未知。也许每个人性都不曾完美无缺，也许所有的事事都不曾尽善尽美。保持善良是最好的修心，渡己是人精神世界最真挚的信仰，是人生路上最好的修行。